为什么呀？我跟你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你一直不肯带我见你的父母，你是不是不打算跟我结婚？金子，我真没有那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？实话跟你说吧，其实我是农村的，家里面很穷，房子也很旧，还有一个生病的父亲。我怕你去了之后，你会嫌弃我。我不在乎这些。那好吧，明天我就带你去我家。好，走吧，给你去找去。好。真的，这就是我家了，进屋吧。爸，我回来了。回来了，哎，这位是？爸，这是我女朋友金子。叔叔好。哦，好，那你们快歇着，我拾掇收拾炉子给你们做饭。金子，你坐下，我就把东西放在里面啊。好。爸，金子呢？我没看见啊，刚才还在这儿。哎呀，现在那女人啊，太现实了。哎，都怪爸，没有本事，也没给你盖上个新房子，这么大了，还没娶上媳妇。爸，这怎么能赖你呢？我妈走得早啊，你一个人把我拉扯大，也不容易。媳妇没了就没了吧，最起码呀，还有你这个爸呢。怎么这么说呢？爸，你怎么咳嗽这么厉害？没事吧？我老病犯了。爸，那我去诊所给你买点药。哎，金子，我还以为你走了呢。小冯，你这么孝顺，我怎么舍得离开你呢？这不，刚才我看你爸咳嗽的厉害，我出去给他买了点药。金子，谢谢你对我的理解。其实，一直不敢领你到我家，就是因为家里太穷了。没想到你没有嫌弃我。金子，你放心，从今天起啊，我一定会努力工作，让你过上好日子。从来没有这样心动过，从来没有这样的爱过，在我难过的时候有你陪着我，听我静静的诉说，从来没有这样开心过，从来没有这样幸福。